哈利路亚，亲爱的弟兄姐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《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》这本书中12月13日趁着白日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约翰福音9章4节，趁着白日，我们必须做那差我来者的工，黑夜将到，就没有人能做工了。有位病重的同龄，对于自己不久人世的生命，最后悔没做的事情，就是在其健康的时候，没有多为主做工。我们总以为我们还年轻，生命里还有很多时间可以为神做工，所以对于教会眼前的许多圣工无动于衷，不是视而不见，就是拖延拒绝，直到有一天我们想要为神做工，再也来不及了。这样的情况就跟很多人觉得他们还有许多时间陪伴家人、旅游、放松、学习一样，人总是觉得自己还有不少时间可以做他们想做的事，但是其实明天如何你们还不知道。你们的生命是什么呢？你们原来是一片云雾，出现少时就不见了。没有人知道未来，更无人明白将来会发生何事。现在不为主做工，未来还有机会吗？只有神知道。所以把握机会，抓住当下，有圣工可做就赶快做，就是最稳妥的方法。主耶稣勉励我们，趁着生命还是白日时，赶快做工吧，不然等到生命进入黑夜，再也没有力气做工了。传道书说，凡你手所当做的事，要尽力去做，因为在你所必去的阴间没有工作，没有谋算，没有知识，也没有智慧。阴间是除了死亡，除了歇息，除了寂静，除了等着审判，没有工作，没有谋算，没有知识，没有智慧，什么都没有的地方。约翰受神启示，在拔摩海岛写下启示录，对世人如此宣告：我听见从天上有声音说，你要写下，从今以后，在主里面而死的人有福了。圣灵说，是的，他们息了自己的劳苦，做工的果效也随着他们。一个人活着的时候，若不多做圣工，离世以后，如何让天使为你宣告说，在主里面而死的人有福了？如何为你喝彩，你已息了自己的劳苦，做工的果效也随着你？没有做工，何来做工的果效？没有走过，何来留下的足迹？凡走过的，必留下痕迹；凡为主劳苦的，也必赢得冠冕。但没有为主走过的，何能留下足迹？没有为主劳苦过的，何能赢得冠冕？